全部都有啊，零到五嘛。然后呢，绿色是多少呢？零。然后呢，蓝色多少？零。这样的话呢，就是红色的。OK， 好了之后的话呢，我们就完成我们要的程式了哦。Select， 然后呢，字的颜色，背景颜色。OK， 然后我们来试试看好了，这个地方我逐行来看一下。假如说我今天呢，要是7的倍数啊，比如说一样7的倍数，那按一个 F8， 我们来看一下。首先呢，输入一个整数 7，OK， 按一个确定，确定之后的话往下跑啊，这个地方判断一下，这个不是，往下，那基本上应该是要到这里是3哈。那如果说呢，你希望它跑很久吧，所以你这边呢，假设你希望它能够赶快跑进来的话，那你可以在这边设个中断点，再按执行 ，OK， 它如果刚好跑到13的话， 13有没有？它就进到这一个地方，而且会中断。那我们来看看 select， 第一个先 select， 哦，它先 select， 游标先放在上面了，对不对？第二的话呢，变成白色的字，白色，现在白色的字，对。那背景呢，变成红色的 ，OK， 红色的。好，那这样的方法的话，往下。那如果说你今天希望，再让它跑，那因为这个要跑很久，所以你直接执行，因为我这边有个中断点哈，直接执行 ，OK， 到这里。基本上应该到30啊，30的话应该是在最后一个。好，如果你希望最后一个呢，看一下最后一个是不是，最后一个是21嘛，那如果21的话，你今天希望呢它能够也是一样 select 颜色改底色改 OK， 那其他的话都一样呢，那你就直接怎么样把它执行完毕，你会发现呢全部通通改完毕了，全部通通改完毕 OK。 但是呢这个程式里面呢，有没有 bug 呢？有，你想说哦，老师不对啊，0的话呢，怎么可以变成这个？它不是7的倍数，那为什么它也会改变它的颜色啊？主要原因是因为怎么样呢？因为我们的公式里面哦是 mod， 假设0 mod 也是一样，好，如果0 mod 7也是等于0，所以呢我要避开的话怎么做？如果呢不等于零，所以后面的话呢，条件的话呢，我们第一个是这个条件，然后呢，第二个是什么呢？应该是这个 and， 好，而且，所以你要用连集的方法，连集里面就是判断什么？而且哦，这个里面的值怎么样呢？它不等于零，好，所以 and 后面呢，我们就储存个里面值，那不等于零的话就是。不等于，我特别注意哦，是一个小于大于不等于零，这样的话呢，它就会帮我怎样呢？避开，如果是零的话，它就不会被执行的。OK， 好，所以这里的话，我想各位试试看哦。好，把画面呢先还给各位一下，我看一下，因为我这个之前也写过了，那我讲过说在那个云端上面呢也有这个程式码 ，OK， 啊，程式码稍微看一下啊，基本上应该是 and 啊，对，也是不等于零。好，把画面呢先还给各位一下，试试看哦。